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最近身边很多大人或孩子都有感冒、咳嗽的症状。寒冷的冬季经常会使人感觉到咳嗽、喉咙疼痛，特别容易感冒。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咳嗽问题更加突出。冬季养生是非常关键的，要特别关注嗓子的健康，防止咳嗽发生。在提高身体免疫力、保护自己和家人健康方面，药物虽然有一定的效果，但食疗方面更具有绿色健康的特点哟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养生汤，能够滋养我们的肺部，达到润肺和止咳、清热解毒等作用，在增强免疫力和预防感冒方面效果尤为突出，对于咳嗽和感冒有很好的根治效果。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枇杷叶，有新鲜的也可以用新鲜的，如果没有新鲜的，去药房2块钱就能买到一大包。枇杷叶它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生活中很多人会用它煮粥或煮水喝，能够给身体带来很多的益处。枇杷叶煮水最突出的效果就是止咳和化痰，因为枇杷叶当中含有杏仁苷和水解产生的氢氰酸，都有着一定的止咳效果。生活中如果出现了喉咙干痒、咳嗽或者是喘息等症状，我们可以煮一些枇杷水来喝，可以有效的调理，还可以有效的消炎和杀菌。枇杷叶中含有乙酸、乙酯等提取物，这种物质有很好的缓解和改善黄色葡萄球菌、肺炎球菌。如果是咳嗽、喉咙干痒、疼痛的时候，喝一些也能够达到很好的效果。另外，枇杷叶中含有丰富的天然活性物质，如黄酮类物质和人体必需的矿物质锌、硒、锰等。其中黄酮类化合物可以清除人体内多余的自由基，有保护视力和抗癌作用。其中的硒元素还有抗肿瘤、抗氧化效果，能够有效的防止细胞发生和恶变。锰元素是人体多种酶的组成成分，具有抗衰老、抗炎和杀菌效果。枇杷叶的话，我们用清水将它淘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2个橘子皮，吃完的橘子皮不要着急扔掉，橘子皮用它来煮水有很多的益处。橘子皮营养很丰富，具有很好的清热解毒、健胃消食、清肺化痰等作用。用橘子皮泡水，不仅可以补充人体需要的营养物质，还能够起到很好的养生和保健作用。橘子皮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 和香精油，能够起到抗氧化、增强免疫力、促进新陈代谢的作用。橘子皮中富含膳食纤维，有助于改善肠道健康、预防便秘，还能够清热解毒，可以有效的缓解上火引起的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对于慢性支气管炎也有辅助治疗的效果。橘子皮其实它是个天然的止咳药，因为里面含有挥发油成分，能够刺激我们的肠胃道，促进消化液分泌，这样一来就能够帮助我们排出肠管内的积气，达到健脾养胃的效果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表层的一些挥发油有燥湿化痰的作用，能够轻微的扩张我们的支气管，让痰液容易咳出来，让你的气管更加的舒畅。经常喝一些陈皮水，能使我们的气管、喉咙清爽又舒服。有痰难咳出来的，那就用橘子泡水喝吧。这个橘子皮的话，我们用清水把表面的灰尘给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里面的橘子糯一定不要去掉，橘子糯它的药用价值也是很高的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
先用清水将它清洗干净。一到冬天，很多人都知道用生姜泡水喝来暖身体，驱走身体里的寒气。生姜水是一种既简单的饮品，除了能够温暖身体，还有什么特别的作用呢？其实生姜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它含丰富的营养成分和药用价值，能预防和治疗多种疾病，改善身体状况。相信很多人小时候都有听过自己的长辈这样说，感冒了喝姜水，能够缓解症状，加速康复，这也是有科学依据的。生姜水中含有一种叫做姜纳素的成分，能够刺激汗液，促进出汗，排出体内的病毒和毒素，从而达到发散风寒、解表等效果，还能抑制炎症，减轻咳嗽、喉咙肿痛、鼻塞和感冒的症状。此外，生姜水还能够增强血液循环，提高身体温度，增加新陈代谢，提高免疫力，抵抗外界的病菌侵袭。如果当您感冒了，及时喝上一杯姜水，就能够有效地阻止感冒发生。生姜的话，千万不要去皮，我们只需要清洗干净就可以了，把它切成薄片，选用老姜，它的姜纳素会更强一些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给它放入锅中，接下来在碗里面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冰糖的话，它不单单是调味剂，冰糖虽然味甘性平，能够深入肺经的，特别适合缓解肺燥、咳嗽、口燥咽干等症状。更厉害的是，冰糖中还富含维生素 A， 能够保护呼吸道上皮，提高免疫球蛋白功能，从根源上预防呼吸道感染。所以在冬天嗓子不舒服的时候，可以喝一些冰糖水或含一颗冰糖，能够得到很好的缓解。接着加入大约1000毫升的清水，扣盖将它们煮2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用勺子将里面的汤渣给它捞干净，我们只需要喝里面的水就可以啦。装入杯子里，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好。尤其是冬天，我们经常煮给家人喝，能够有效的舒缓我们的呼吸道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如果已经是咳嗽，咳出来的是白痰的话，效果会特别的好。基本上喝一次就能够让你的痰液顺利的咳出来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